桃园机场明天开始即将展开道面整建的第二阶段施工，以增进跑滑道的起降品质。桃园机场从100年开始分阶段实施机场跑滑道道面整建等相关计划。这一次的施工内容呢，包括整建南跑道、部分南厂滑行道系统以及过夜机坪等，将采单跑道起降模式营运。相关的计划完成之后，要让桃园机场升级成 A380 大型航机适用的标准。